那别人家猫都可粘人了，我家猫咋不的呢？咋不的？你养的不对呗。来，咋能养出粘人小猫？记脑门上，首先最重要的就是安全感，你得让小猫搁家里头有安全感。它天天紧张兮兮的，那还粘啥人了？咋有安全感？第一就是不要强迫，别强行抱它，强行拽它，强行剪指甲，强行梳毛。就是它不愿意的时候，你别强迫互动。咱不是说不让你抱，不让你咋地，你家猫总有让你抱的时候，只是它不愿意让抱或者挣扎的时候，你就撒开，控制欲别那么强。说你呢。第二，就别惊吓。猫这个动物它很敏感，它吓一跳，那说的真就是猫。在家里别摔东西，别朝它大喊大叫，突然一个大点的动静，叮咣一下，可能就吓得它藏起来了，它觉着家里不安全。第三，环境要稳定，别天天的换家具呀、搬家呀，什么家里经常来一些陌生人呢？家里为什么要来陌生人？这事你还不知道啊？反正这个安全感，你得全家所有人一起，不能说你对这个猫挺好的，那你对象谁的天天打猫骂猫，那也白费。其次就是做好事儿。啥叫做好事儿？就是让猫高兴的都叫好事儿。每天到点儿，你给它喂点好吃的，什么酱包啊、冻干啥的，它们也不认别的，它就认吃。就这些东西，你别扔碗里不管，你用手拿着喂，一边喂你就一边喊它名，是吧？毛克，毛克，你就让它吃，既能让它依赖你，还能锻炼它记名。每天再陪它多玩一会儿，玩完再给点好吃的。哎，你拿捏它的胃。每次它要主动靠近你呢，撵你蹭你呢，你也顺手给点吃的意思，就是靠近你、撵你和有好吃的这俩事儿让它联想到一起。那猫活着不就为这口吃的吗？为什么要吃火锅啊？不就为那口糖蒜吗？然后就是熟悉气味，都知道猫是个嗅觉动物，靠闻味儿是分辨一切。它身边如果一直都是你的味道，它就能更黏你。那不穿的衣服你就扔这儿，给它趴着呗，带它上床，跟你一起睡觉。你用过的东西它要用，你别阻止，大不了咱再重新买一个呗。你要是打它哈呼它，那它对你的味道就有防备，它以后闻着你味儿它就躲远远的。最后啊，你得有点耐心，猫跟你之间的信任它是一点一点积累的，你别坚持了3天没效果又急眼了。你追你对象的时候不挺有耐心的吗？拒绝你那么多次也没见你放弃呀。哎呀，那可能是我魅力太大了吧。另外还有没绝育的猫，它比较特殊，它情绪焦躁，领地意识强。等它将来绝了育以后，性格能变好一点，能更粘人。记脑门上。